后来乡亲啊，这个问题一定要真重视，因为这个全球气候的变迁对台湾的影响嘛真大。今年是台湾72年来上热的寒天，这个热天的强降雨嘛，伫台湾做大水，而且花期甲农作物的生长大混乱，参一寡动物嘛拢无照节气来活动咯。全球暖化若阁继续安尼落去，恐惊20年后的台北就无寒天啊！但是因为国际政治的压力，台湾无法度来加入国际气候的组织，所以只好靠咱家己努力，为地球、为台湾一点仔心力。全球暖化对台湾的影响偌大，风台带来强风豪雨侵袭台湾。若是海水温度持续增高，未来风台数量会增加。暴雨、淹水会正做常态，若是落雨时间分布无平均，欠做日水就会来。今年台湾创下72冬以来上热的冬天纪录，暖冬和台东的主办点无来，乌蝶国恐惊消失，绿岛出现大量死亡海豚，嘛甲气候变迁有关系。花旗大乱、昆塘死亡一连串的问题，会连环引爆。若阁无重视20冬后的台湾，会是什么款的模样？台北盆地它受到的压力会非常的大，我们的冬天其实会慢慢的消失。那2019年台北地区已经没有经历摄氏10度以下的低温，那未来这种情况会越来越频繁。目前因为国际政治局势，台湾无法度参与国际气候会议，咱只会当靠家己的力量努力。环保署伫去年有定定目标，2030年碳排放量要减少20%，2050年减少50%，2025年前将再生能源的比重提悬到20%。即卖已经渐渐淘汰2型电机车，期待2030到40年汽机车全面电动化。不过，敢若安尼，保定也是无够，只有靠大家拢会当搁较重视节能减碳，才会当帮助台湾、帮助地球延续生命。